没男票女票陪的都来有容包剧，有容陪你一起看好剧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寻找前世之旅。因为小绿咳嗽，所以可爱就给她煮了梨水喝，来缓解她的咳嗽。小绿喝了一口，可爱就着急地询问梨汤怎么样。小绿对梨汤的评价很高，说梨汤口感甘甜，很好喝，不过好像有很重的药腥味儿。可爱兴奋地拍了拍手，说自己早上路过药店，看到有卖干蜈蚣的，就买了一些放在了梨汤里。因为干蜈蚣对咳嗽很管用，小绿一听脸色都变了，觉得很恶心，开始不停地咳嗽。可爱一看小绿这样，凑到小绿身边，质疑她害怕蜈蚣。小绿不好意思地笑了，但是她的咳嗽没有间断。可爱就主动帮小绿拍背，一不小心一个牌子掉到了地上，可爱转身就要去捡起来，但是当小绿看到牌子的时候，却大声地说道：“别捡！”可爱刚伸出去的手停住了，看到了地上锦衣卫的牌子，吓得张大了嘴。这时小绿拔出了匕首，可爱突然间感到害怕，怀疑小绿是在执行什么任务，接下来还担忧自己小命不保。小绿的匕首往前伸着，但是在接近可爱的时候，小绿收回了匕首，看着蹲在地上的可爱，可爱纠结了一会儿，自己要不要装傻？如果不装傻，自己会死得很惨。所以可爱假装若无其事地捡起了牌子，笑着说：“这个牌子好漂亮，只可惜自己看不懂，因为它不识字。”小绿只是冷冷地说了一句：“把它给我。”可爱迫不及待地交出了牌子，让小绿把梨汤喝了，随后就起身准备离开。但是当他走到门口的时候，小绿叫住了他，说自己要送他回去。而这时有一个黑衣人正在可爱的房间里翻腾着，好像在找什么东西。幸亏小绿把可爱送回来了，屋里的黑衣人听到了声音，停下了自己的动作。好了，今天的电视剧就讲到这里，下一期继续关注有容哦。